今天的分数是。 好，所以今天又要到失败区了。逸轩，恭喜你，挑战成功！天哪，今天真是。 三个卫冕者已经有两个被 PK 掉了哈，接下来也要小心了。30多岁的黄胜文本身是一个手机软体的工程师，但是唱歌也是非常有经验，他人生的历练也相当的丰富。我们来认识一下下一位挑战者黄胜文，世界上最顶尖的工程师，其中一个却只想当歌手。 黄胜文，35岁，白天是竹科精英，晚上是创作高手，加入一个中年大型乐团，玩音乐也接表演，还曾经获得词曲合约。只是他的声音何时能在艺人界出人头地？一切未知，圆梦只有一条路。 接下来的3分钟会是他成为歌手的关键吗？小燕姐、评审老师以及现场的观众，还有在第二现场的焦哥，还有300位评审观众，大家好。我的名字叫做黄胜文。 首先我要谢谢我的加油团，我先介绍他们，他们在那边，你们上电视了，小 S 是你啊，小 S 是我啊，对啊，有很多会唱歌的工程师，我今天是第一个来打头阵的小兵啊，好，然后希望我一定会尽全力，然后希望我可以过关，然后接下来就会有一大批的工程师来挑战，好，机会命，你来选择。 机会，命运，请选择。我觉得我能够在这边已经是一个机会，所以我选择的是命运。命运。哇！耶！又是我的小一。一、二、三。拥有一半菲律宾血统的姐妹团体吕小倩与吕小青。 两人年龄相差8岁，却有着近乎完美的重唱能力，以惊艳全场的清新氛围，顺利卫冕10周。那机会是谁？哇、oh,！Francis Levy，、哎、好，来小小。观众大家好，我是小小。好，小小，小小，你好，你好，这是一位工程师。好，先稍坐一会儿，我们来听听工程师要唱什么歌。 因为最近那个有很多负面的社会新闻，然后有一些比较火爆的一些冲突，这样。但我觉得我们应该先从自己做起，就是去关怀身边的人，先去爱你身旁的那个人。所以我在唱歌之前呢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做一个动作，就是拥抱你身边的那一位。我不要。尤其刚才好像我不知道你们两个有没有。等一下。 我抱歉，抱一下，我没有能可以抱。小燕姐，我不知道你这么不想抱那个小胖老师。我其实是这样子说，就都你们两个互相抱。可是我觉得我可以来，宽姐来。导播，小胖，你以为我记得那个古伦老师好像之前跟小胖老师一直有一些缘分。邓文。 我们之间的恩怨不是你能解决，<笑>对不起，我多事。好，来，你要唱什么？所以我带来这一首《对你爱不完》。哦，好，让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来，你开始。 我不要太紧张，和别人一模一样，但是你对我望，两只眼睛大又亮。
我开始失去了主角。风吹的路好长，一颗心晃呀晃，都想找人陪我逛，累了睡在马路上。表面上很倔强，其实内心一团糟，把自己爱得像太阳。胸中藏着一把火，这种日子不好过。把承诺交给你，把微笑当作吸引，却怎么也抓不住你。对你爱爱爱不完，我可以天天夜夜年年到永远。 So we lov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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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onight， 不愿意丝丝点点谢谢去面对。 Oh yeah。歌曲是孙燕姿的 TOO。 对，那会带来这首歌的原因是因为其实这首歌在讲可能一个人他长大了，然后他已经可能回不去他的童年，就像是我每天看到他觉得有点讨厌，不是啊，开玩笑，没有没有 anyway， 不对，就是其实他就是像是因为我其实比他年纪大很多，然后比他经历比较多的事情，所以我希望能够以姐姐的身份然后带着他，让他不要走偏。来，请开始。离开小时候，有了自己的生活，新鲜的感，新鲜的念头，任性和冲动无法控制的时候，我忘记还有这样的歌。 T.O.的世界，然而横冲直撞，被误解被骗，是否承认的世界背后总有残缺，我走在每天必须面对的分岔路，我怀念过去单纯美好的小幸福，爱总是让人哭，让人觉得清楚，好孤独。天黑的时候，我又想起那首歌，突然期待下起安静的雨。原来外婆的道理早就唱给我听，下起雨也要勇
敢前进，我相信一切都会平息。我现在好想回家去。上来，嗯，文文老师，你觉得好？小小姐妹，今天的和声好准，可是你们今天犯了一个蛮业余的错误啊！就一般的和声啊，我们是比方说副歌，我们大部分都是第一句、第三句和，因为它是几乎是前面一两个小节，我们也希望这两个小节的情绪起伏更多。可是我觉得这样听完的同时，我必须提醒你们。就是还是要有一个正常的编制的和声，可能会好过于你们有一句或者是最后两句，或者那个听觉上还是会有一个习惯性，你们要学习到这一点，不然会很棒啊。今天其实唱得非常好，我觉得你们唱得越来越好了，恭喜二位。谢谢。很可惜你们碰到一个高手啊，这个高手这个绝对是没有三两三可能不会来这里啊。你的确唤醒了很多我们对音乐的回忆，而且你唱得非常的好，你也是目前，谢谢老师，我来我要当歌手给我给你的这分数是目前最高的，恭喜你。其实盛文在唱的时候刚开始还有点紧张，他越唱越投入，我觉得他很人歌合一你晓得，就是说我看到你如果是一个工程师，但是你真的很爱唱歌，而且你整个身体的律动啊，我都不觉得你常坐在电脑前面，感觉是职业的歌手了，对不 对, 对？好像你常常在那里唱唱跳跳。盛文，我听完你这样的演绎，我要做一件事情，我不要让你失望，我要去抱袁惟仁老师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在节目上针锋相对，其实我们私底下也是这样，爱的抱抱。我必须说，我觉得你的音乐性很好。我觉得你是把 Motown 的音乐、AC Jazz 跟 Soul 放在一起，你让那个很偶像的对你爱不完，变成一个有很成熟、有一点黑人、很有音乐性的东西，我非常欣赏。所以我觉得这是一场硬战，你们也算碰到很厉害的对手。这个时候呢，两个专业老师，对不对？这样的捧，我这个时候我就要扮专业了，对不对？我从来也不挑毛病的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要挑盛文毛病了，来，对吧？我觉得盛文唱得非常好，哦，当然这个都没话讲。但是呢，他有一点弄到我了。他唱歌唱一唱，然后就中间就唱得很好，到最后什么朱江就学那个，我不是郭富城那个突然就郭富城上身了，弄到我觉得那个就弄到我了，弄到对，对我来说我就有点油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也学你们，那你们唱出来，哎，你这个第一小节、第三小节要怎样？是不是？对不？好的，我替你问盛文，你为什么有没有这样弄宽节？好大的胆子，好大的胆子。你好，我是郭富城。那个朱江，那个哦，那我就听有点听不下去。大家玩专业嘛，对不对？我也学你们啊，你就那一段那两个字弄到我了。所以我想问你，你结婚了吗？如果他愿意承认的话。好漂亮。先不要承认好了，小燕姐很漂亮啊，真的好。听听300位观众怎么说，不好意思。好，谢谢，哇，很精彩，我们评审之间的针锋相对，最后待会靠分数来取决是个成败，但是我们同学也有自己的想法，你喜欢哪一个表演，盛文还是吕小小？吕小小。为什么？和音是最难的部分，他们还可以和得那么和谐，然后让我整个人都融入在那天黑黑的之中，让我有点谢谢想哭。现在的同学真的很奇怪，有旁边有左边有女生不抱，抱右边的男生呢。要是我想哭，一定抱女的啊。
你他说转错边了。好，不要哭，不要哭，好，有打动到你就对了。太感动了。好，谢谢。来，接下来蔡同学是不是？你喜欢谁？我会选黄圣文。哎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台上的肢体动作，然后很感觉让人很放松，然后很自在，然后有一种很特别的舞台魅力。谢谢你哦，蔡董，你也是吉他高手吗？对，我是吉他高手。哦、那你啊、哦，怎么会碰到这么不谦虚的人？不错不错，有自信很好。好，今天的挑战者都非常厉害。那么目前吕小小是本节目卫冕者呢，累积奖金最高的77,300元。但是圣文也不是省油的灯，尤其刚刚要弄到宽姐啊，弄得很好哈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，到底是圣文能够胜出呢，还是吕小小呢？小燕姐，你这样。再弄一次，悄悄是对着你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没关系，安姐，我爱你。分数还来，分数是。认为是第一次来。9,000元。最高，这个经纪人。Oh my god！ 这么高。好。对啊。哇塞。小小。上一次是8700，今天的分数是。